主席、各位同仁，大家早安。联合国在1989年11月20号通过《儿童权利公约》，它建构了全球儿童人权保障的典范，也因此11月20号定为世界儿童人权日。目前，其实全球已经有192个国家签署联合国儿童权利公约，也保障了各国儿童在公民、经济、政治、文化、社会等面向的人权。从权利行使的角度来看，儿童他不再是成人的附属品，而是完全迈向独立自主的个体。我国虽然不是联合国的会员国，没有办法参与儿童权利公约的签署，但是为了落实这项公约的内涵，本席认为国内的法律应该逐渐体现儿童权利公约的精神，来奠定我们儿童权利福祉长远发展的根基。目前除了我国宪法明定保障儿童的基本人权之外，去年我们在立法院修订公布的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其实扩大了原本对于儿少福利的范畴，可说是保障儿童人权的新里程碑。而三天前本院三读通过的刑法第286条修正案，它将虐儿罪的范围从身体虐待扩大为妨碍身心健全或发育，而这一天刚好就是11月20号世界儿童人权日，也就是说本院这一次的修法也是非常的别具意义。2009年我国已经签署了公民与政治权利公约还有经济社会文化权利公约批准书，2011年又通过了消除对妇女一切形式歧视公约的施行法，为了让国内现行的儿少权益各项法律与国际接轨，本席主张未来应该比照两公约及 CEDAW 的方式，让儿童权利公约国内法化，强化我国儿少权益的保障。最后本席也要建议我们总统府之下应该要成立儿童及少年权益促进委员会，用跨部会横向整合的方式来保障台湾儿少各项权益与福祉。我想这个委员会成立之后呢，我们政府每年就可以定期的公布我国的儿少人权报告，而这个报告呢就可以跟其他国家现行的儿少人权的现况做一些比较跟分析，也有助于我国的儿少人权跟国际做接轨的动作。最后本席希望明年的11月20号前，我们可以顺利的完成儿童权利公约国内法化的目标，让我国的儿童人权再度大步向前。谢谢。